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佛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心情不好的时候有哪些方法可以调节我们的情绪。虽然很不愿意承认，但是我们总会遇到心情不好的时候，这究竟是什么原因呢？其实答案很简单，就是中岛美嘉在歌曲《曾经我也想过一了百了》中的一句歌词，满脑子只想着自我了断，一定是因为对于活着这事过于执着吧。也许正是因为太认真太执着，才导致我们的心情变得不好。那么当我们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千万不要自暴自弃，要通过一些合理的方法来调节自己，开导自己，这样我们的心情才会随之好起来。第一，阅读一本好书。心情不好的时候别忘了阅读，尝试走进阅读的世界，用书中的道理和故事去抚慰受伤的心灵，重拾向上的力量。心情不好时可能不容易看进去书，但看书是最能彻底解决心中烦闷的方法。白岩松说，人生是一个围棋盘，当你读书很少时，也就是说这个棋盘上的点很少，它不成事，随时可能被吃掉。而另一个很重要的感慨就是，人找书是很难的，但是书找书是非常容易的，也就是越读书越知道该读什么书。书有平复心情的效果，读宁静的书会让人安静，读灵性的书会让人自省，读社会的书会让人意识到世界如此之大，何必局限在自我的小小情绪里。很多人之所以想不开，想法容易绕进死胡同，其实就是因为看的书太少，知道的太少。读书就是一种出走，当你在一个现实世界无所适从的时候，你可以通过阅读去忘掉身边的一些事情，从他人身上汲取一些智慧和力量。心情不好的时候读书，沉浸到书里就可以忘记不开心的事了。很沮丧的时候读些励志的书，可以从中得到启迪。如果是遇到了很难解决的困境，读些有深度的书，读完就会有豁然开朗的感觉。一本好书会让我们在阅读时重新寻回那个跋涉出泥沼的自己，会帮助我们越过面前的山丘，而后与我们一起守望明日的陌上花田。读上一本好书，犹如与一位大师在深情对望，进行心与心的沟通和交流，它能够启迪我们的智慧，开阔我们的视野，改变我们的思维。通过阅读一本好书，我们可以去接触不同的世界，体会不同的思想，感受不一样的人生。当思维开阔了，心情自然也就好了。我们读过的书，学过的知识，在当时看起来也许平平无奇，但是总有一天你会发现，这些读过的书像是土壤里庞大的根系，为你源源不断地提供养分，不知道哪一天就爆发出蓬勃的能量，派上用场。二，把烦恼的事写下来。工作不顺心烦，生活烦乱心躁，生活中难免会遇到各种不如意，也因此会产生不少负面情绪。当我们感到烦恼或不快乐时，可以将那些令自己感到烦恼的事情在纸上书写出来，在这个书写的过程中，不但能够更加客观地看待自己所面临的困难，也会意识到自己的烦恼和不快乐并非多到数不清，从而相信这些困难其实都是可以解决的。这么一来，难过的情绪也会跟着渐渐减少，心情也跟着变得明朗起来。凡事看淡些，那些没什么大不了的事情不值得我们为它浪费情绪。三，运动。运动是治愈一切不良情绪的良药。当我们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或许会选择把自己关在家里，一待就是一整天，也不跟别人说话，身体不动时思维就会比较活跃，这时候就会胡思乱想，想多了反而会加重自己的负面情绪。因为每个人对待坏心情的处理方式不一样，但是当我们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哪怕身上再懒再不想动，也要强迫逼着自己出去走一走，不如就去运动。运动会让人快乐，这是有科学根据的。
伏尔泰曾说过，生命在运动。有研究表明，运动能改善不良情绪，使人精神欢愉，还能有效预防和治疗神经紧张、失眠、烦躁及忧郁等症状。早在2400年前，医学之父希波克拉底就曾说过，阳光、空气、水和运动，这是生命和健康的源泉。运动时，身体内会释放出一种名叫多巴胺的神经传导物质，它会将兴奋及开心的信息传递给大脑。王小波说，人一切的痛苦本质上都是对自己无能的愤怒，而运动恰恰是解决这种痛苦的最简单的途径。心里堆积着负面情绪，觉得发泄不出来时，去运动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在运动的过程中，我们的全部注意力都会集中在运动上，一直紧绷着的神经会得到放松，自然而然的就会转移了注意力，心情也会随之变得好起来。每当我们运动起来，挥洒汗水时，整个人不仅是身体上的舒适，更重要的是心情也会随之舒缓。没什么坏心情是运动不能解决的。四，去医院。看看那些被病痛折磨的人们，你会觉得自己活着很幸福。明天和意外，你永远不知道哪一个会先来。昨天还在斤斤计较的事情，如果得知自己时日不多了，你还会因为他而牵肠挂肚、忧愁烦闷吗？有时候去医院走走，你能真切地体会到生命的脆弱和短暂，明白生活中的那些磕磕绊绊是多么美好。他们提醒你生命的真实，让你珍惜时间，珍惜身边所有的人。你会突然醒悟，自己所经历的种种烦恼是多么的微不足道，为了他们而烦恼是多么可笑。想想最近发生的烦心问题或让你懊恼和挫败的事件，问问自己，你的境遇真的有那么糟吗？你会发现问题不再是问题，人生最严重的一件事就是把凡事都看得太严重。现在看似沉重的负担、难解的问题，想想看一年后这件事还会重要吗？十年后你会怎么看现在的情况？拉长时间，以更宏观的角度观察目前的情况，你或许就会一笑置之。那些我们以为永远跨不过的坎，转眼就已经成为身后的风景。那些我们一直念念不忘的人和事，不知不觉中已经遗失在了岁月里。五，好好睡觉。当你为了一些人和事感到悲伤和沮丧时，还不如好好的睡一觉就好了。没有人知道，有着良好外形条件的江疏影，从小却是一个自卑的人。他说，社交恐惧症，这是我自己对自己下的定义，高冷孤傲是大家给我的标签。他一毕业就去英国留学了，大家开始知道他的时候是他27岁那年出演《致青春》里的软管，同时也迎来了大量的质疑声。那段时间他压力大的甚至要崩溃，一度失去了再当演员的勇气。他说，看到一些评论就不能够接受，后来慢慢调整，就是只关注看对角色方面有帮助的评论，不看有负面影响的东西。如果还是心情不好，就去睡觉。好好睡一觉就是成年人的重启方式。记得有位作家曾说，今日的事情尽心尽意尽力去做了，无论成绩如何，都应该高高兴兴地上床安睡。夜晚是一个很好的调整、缓冲和疗愈的时间。无论白天的你感到多么的身不由己和无可奈何，到了晚上，请不要再去过度的思虑，也不要让自己陷入孤影自怜的情绪里无法自拔，更不能做出让自己懊悔终身的决定。你就在夜晚好好休息，不要抱怨，不要沮丧，也不要哭泣。当你睡饱了一觉，第二天醒来就会发现自己满血复活，又开启全新的一天，为美好的新生活去全力奋斗和拼搏。有人说，不好的事情、糟糕的情绪，睡一觉就忘了。睡眠是非常有效的解压方法，通过睡眠能够让疲惫的大脑、心灵得到休息。好好睡一觉，然后相信明天的太阳仍然会升起，明天的自己一定会比今天更好。没有什么事情是睡一觉不能解决的。
如果有，就再睡一觉。当你心情不好的时候，不妨去做这五件事，我相信你的心情肯定会有所好转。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，非常感谢你的收看。喜欢佛禅频道，别忘记点点订阅，期待你的留言和转发哦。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